很多人问我，有霜冰箱和无霜冰箱有什么区别，哪个好？现在我来告诉你。首先，我们来说一下它的区别。像这种冰箱就是一个有霜的，等于说只要冰箱制冷了、工作了，我们就可以从这个冷藏室背后可以看到白白的一层霜，但是一会儿就变成水珠了，化掉了。像这个冷冻室，这里面有个抽屉，打开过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制冷管。当冰箱制冷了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制冷管上面全是霜，全是冰。所以有霜冰箱，我们就可以直接看到冰霜。像这种就是无霜冰箱，这个是冷藏室。当制冷了过后，这边看不到任何的冰霜。还有这个冷冻室，我们把抽屉拿掉，这边也看不到任何制冷管子，也看不到任何的冰霜。所以无霜冰箱，也就是说我们肉眼是看不到任何的冰霜。再来说一下哪一种冰箱好，我们先了解一下它们的缺点和优点。像这种有霜冰箱、冷藏室都有一个温控调节的，但是冷冻室没有，所以这种冰箱只能控制冷藏室的温度，冷冻室的温度它是控制不了的。所以它的第一个缺点就是控制温度不精准。第二个缺点就是我们定期要给它除冰化霜，不然这个抽屉都冻住了，打不开了。这也是最主要的一个缺点。但是这种冰箱也有两个优点。第一个优点就是结构简单，零件少，故障率低，省电。第二个，价格低，买来便宜，性价比高。这种冰箱的缺点就是结构复杂，零件多，故障率高，还费电。像这种无霜冰箱，它的制冷管子是在冷冻室里面，等于说如果冰太厚了，它会自动化霜。这里有个加热管，因为加热管需要耗电的，所以它会费电。冷藏室要制冷，所以这里有个风扇，要把这个冷气给它吹上去，所以这样也会产生一个串味的现象，就是冷冻室的味道会吹到冷藏室里面。而且这种无霜冰箱都是有电脑板控制的，所以结构复杂了，零件多了也会费电，容易坏，故障率高。而且相对有霜冰箱价格要贵一点。不过无霜冰箱也有两个优点。第一个优点，温度掌握的更准确。像冷藏室这里有一个温度探头、温度传感器，变温室也有一个，冷冻室这里也有一个，所以它可以根据每一层的温度来自动调节，直到温度到达为止，所以更智能化。因为冰箱里面有电磁阀，它可以单独的制冷，不是整体的。第二个优点就是它自动除霜，不需要我们手动除霜的，这样更方便。所以有霜冰箱和无霜冰箱有什么区别，哪个好，我们就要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择。如果要求性价比高一点的、省电一点的、故障率低一点的，我们就可以选择有霜冰箱，就是需要定期除霜，稍微麻烦一点。如果其他方面都不在乎，想使用方便一点，不想除霜的，我们就选择无霜冰箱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现在你们知道了吧？